了这我才知道，原来有这么多追光者和我一样。据说今天这场烟花秀数一数二，不是吧？大中午的就开始封路了。我的天哪，这里也堵住了，只好下车走路进去了。原本以为我是来的最早的，你们是真的有30多度呀！我也爬上来瞧瞧什么个情况，全是椅子。听说今天晚上会爆满，不一会人越来越多了。准备搭个讪，想好好记录一下这群外地来的小伙伴，很爽快的就答应了。他们说这是第一次来，很想拍出好看的视频，于是带他们翻山越岭，来到了一个最出片的位置，整个山坡都被占领了。听说今天第一个烟花就是七彩祥云，这个烟花就20秒，转瞬即逝，所以大家都提前准备好了相机。有没有一点点紧张？但等了很久都没空，大家都在问我为什么。大姐别急啊，等我去点火，等一下我下去拿打火机点一下。准备好，来了！这个文静，你觉得像什么？可能会有烟花落下。看这个好看一点，还是演唱会好看一点？这个好看，这个好看，真的假的？真的，弘扬烟花事业牛逼！谢谢，这不是我逼你讲的吧？不是，我没有拿刀架着你脖子吧？这么小就过来看烟花，不怕吗呢？有一点。有没有看？大队来看我。好像不想搭理我，完全被烟花吸引了。接下来3种烟花，你觉得哪一个更好看？突然发现好多人开始退场了。还有，原来大家以为时间到了就结束了。其实还有2波更漂亮的，还有最好看的，你们都走啊！还有一波最好看的哦。还有一波。于是我极力的想让大家留下来多看一眼，希望大家能多留下一些美好的瞬间。还有一波最好看的，拿下来。还有2波最好看的，别走。希望每一位追光者也都能在世界各地散发着属于自己的光芒。欢迎下次再来。